大家注意看，把五花肉放进昨晚喝剩的啤酒里泡一泡，瞬间做出一道逢年过节必吃的美食。有的人活到98岁都没吃过。买这3条五花肉花了12块钱，先浸泡到啤酒里，因为啤酒中的酶可以软化肉质，煎起来才能嫩滑不柴。空碗打入一个合格的蛋，搅匀打散。这大半年我已经连续分享了988道简单的家常菜教程，最近一直都没得到小红心鼓励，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帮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支持一下吧，辛苦您了。腌制放姜葱蒜，少许蚝油，提鲜的关键是到半包这个调好味道的蒜香椒盐粉，很多饭店大厨都在用，对比过好多家，最后还是觉得他家的好吃。加1勺花生油，用你老公的手给它扒面涂抹均匀入味，再放入1大勺生粉，均匀的裹上粉，放冰箱腌制30分钟。煎锅油热，下入腌好的五花肉，全程小火慢慢煎，煎至两面金黄，滋滋冒油即可。您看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做的椒盐五花肉比外面的脆皮五花还香还好吃，嫩滑不柴，好吃又不腻。喜欢你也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